这里有没见过的颜色。在码头停泊登陆，紧跟着变得沉默的船夫，小画家一行踏着渐渐昏暗的目光，终于来到了星夜镇。谁知道刚刚踏入小镇，眼前就陷入了一片黑暗之中，只有头顶偶尔闪动的一抹星光照亮镇子的轮廓。
出发了吗？去那边吗？
里了呢？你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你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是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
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这里有没见过的？
给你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给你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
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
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骑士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。
这里有没见过的？
在这片星空下毫无意义。看，无论是夜空还是星光，都会被我吃掉，你们也不例外。世界很美，希望你能喜欢。Thank you.
走吧，骑士先生。是，我的公主。我们一定可以找到天空的颜色，只要和大家在一起。于是，为了帮世界画出新的天空，小画家和他的同伴们再次踏上了旅途。在那之后，哦，这孩子又在画画的时候睡着了吗？真是可爱呢。好想知道他在做着什么样的梦呢。这样就画好了。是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骑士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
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给你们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点颜色，好像不太对。
师先生说的对，还不到认输的时候。